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弹劾聆讯，有共和党嘅参议员动议阻止，但系唔成功。The ayes are 55, the nays are 45. The motion to table is agreed to. The point of order is not sustained. Majority leader. 全体参议员宣誓为陪审团后，共和党籍嘅肯塔基州参议员保罗提出动议，话弹劾嘅目的系将总统免职，但系特朗普已经系卸任总统，认为弹劾聆讯系违宪。喺五个共和党人倒戈之下，特朗普嘅弹劾聆讯如期喺下个月9号展开，到时要将特朗普定罪，至少要17个共和党人倒戈。保罗话今次表决嘅票数已经反映特朗普唔会被定罪。80岁负责主持弹劾聆讯嘅参议院临时议长莱希喺会议之后不惜送院。